英语阅读题必须要会的偷分技巧，不要再三短一长选最长了。咱们的诉求是要科学，不要玄学。英语阅读理解呢，一般分为主旨大意题、事实细节题，还有推理判断这三种题型。第一，主旨大意题，出现太细节、太具体的答案，不要选。选项当中出现逗号要注意，有可能是一半对，一半错。文章的第一段和最后一段一般都首尾呼应。第二，细节类问题，选项当中的时态与原文不一致的，不要选。绝对性词语，不要选。一般正确答案都是某些、某种，这些不确定的指示代词。你可以先圈出题干当中的关键词，像大写字母、人名、地名，甚至是你看不懂的词，再去原文找对应的位置，反复出现的一定是考点。这里要注意，照搬原文的选项直接排除。第三，推理判断题，那么问作者态度，积极的是答案，消极的是错的，中庸不肯定的是答案，绝对武断的是错的。第四，选项当中有两个相反意思的，要注意了，答案一般就在里面，出现双引号的一般都不是他作者本来的意思，看不懂的时候反着选，正确率最高。点赞关注，小爱老师教你更多有用的学习技巧，帮你考试轻松拿高分。